看看啊。昨天有的老铁说这两个调整臂它牙不一样，今天我给大家伙介绍一下啊，还是昨天那两个调整臂，一个是绞轮锁的，一个是普通的。首先咱把普通调整臂搁上啊，看看普通调整臂间隙大不大，看到了吧？然后咱们再把绞轮锁的调整臂给它放上啊，看看绞轮锁调整臂搁到它就费劲，咱们给它搁这个给它磕到位啊。到位了吧？照这边看露没露出来？这回到位了吧？看看这间隙，看到了吧？事实证明一切啊！咱们说没有用啊。有的老铁说刹车间隙大小跟不影响刹车，那你就是不懂啊。好了，谢谢大家啊。